大家好，这里是花现新知识。今天我们要来探讨一个有趣的话题：当闹钟还不普及之前，该怎么起床呢？首先，我们要回到古希腊时代，那时候的人们已经发明了一种原始的闹钟，就是利用水滴的声音来唤醒自己。他们会在睡前把一个水壶放在床边，水壶里有一个小孔，可以让水滴滴答滴答的掉到一个金属盘子上。当水滴的声音足够大时，就会把人叫醒。这种方法虽然简单，但也不太准确，因为水滴的速度和声音都会受到温度和气压的影响。后来，在中国宋朝，有一位名叫张六经的发明家，他设计了一种更先进的闹钟，就是利用火药和爆竹来唤醒自己。他会在睡前把一根火柴插在一根蜡烛上，然后把蜡烛点燃。火柴的长度和蜡烛的燃烧速度都是经过精心计算的。当火柴被蜡烛烧到时，就会引爆一串爆竹，发出巨大的声响，把人吓醒。这种方法虽然有效，但也很危险，因为火药和爆竹都有可能引起火灾。再后来，在欧洲工业革命刚开始的时候，闹钟仍然未算普遍。在那时的英国和爱尔兰，有一群人每天晨早出动，以唤醒别人起床工作为生。他们被称为敲门者 knocker。 他们的工作就是用长杆敲打别人的窗户或门，直到确认他们已经起床。敲门者通常是一些退休的老人或是贫困的妇女，他们会根据客户的需求收取一定的费用，每个月或每周结算。敲门者的工作并不容易，他们要在天还没亮的时候就起床，而且要面对各种天气和危险。有时候他们还会遇到一些不高兴被打扰的人，甚至被骂或被打。敲门者这个职业一直持续到20世纪中期，随着闹钟的普及和电话的发明，它才逐渐消失。最后，我们要来看看现代人是怎么准时起床的。你可能会说，不就是用闹钟吗？但其实，你的身体也有一个自然的闹钟，就是你的生理时钟。你的生理时钟是由一种叫做蛋白质效率比的指标调控的，这个指标每天会异动，有时上升，有时下降，一般来说是傍晚达到最高，夜晚骤降。当蛋白质效率比低，血压会下降，心跳减缓，思考也会变得迟钝，然后你就累了。如果你作息正常，你的身体就会学会在闹钟快要响的时候提升蛋白质效率比。在你应该醒来的前1小时，蛋白质效率比增加，且为了适应起床时的压力，你的身体会释放压力荷尔蒙，于是你变得浅眠，渐渐苏醒，这就是你比闹钟早起的原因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介绍了人类历史上不同时期的起床方法，从水滴到爆竹，从敲门者到生理时钟，你觉得哪一种方法最适合你呢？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们你的想法和建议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，请记得按赞、追踪和分享哦。我是花现新知识，下次见。